桃园机场传出枪响，航警昨天晚间10点多发现，有一辆黄色租赁车不但是停在公务车格里，甚至一靠近就闻到浓浓的塑胶味，疑似是毒驾。没有想到这名驾驶不但拒检，还再倒车往前冲撞警车。原警随后开了13枪，但是对方仍然是逆向逃逸。目前警方已经找到了这台租赁车，也会持续追捕在逃嫌犯。黄色租赁车违停在公务车格，原警上前关切，没想到下一秒驾驶随即倒车，再往前猛撞警车和另一台轿车要逃窜。情急之下，原警连开13枪，但驾驶一路逆向飙车逃离现场。因为他冲撞我们原警，是在深夜期间，现场并没有民众，那所以我们同仁大胆，来用枪。被警方开枪示警的就是这辆黄色轿车，车头钣金凹陷变形，车身上也弹痕累累。航警开枪地点在桃园机场第二航厦，16号晚间10点多发现租赁车违停在站外，车内还飘出浓浓塑胶味，怀疑毒驾。没有想到驾驶竟随即逃离，警方通报线上警力一路追，但这一次更夸张，开车冲撞警车再逆向逃逸，最后把车弃置在镇头交流道，仍逃逸无踪。目前已调阅该车相关资讯以及监视器画面，并已寻获该车，持续追查犯嫌到案。本局立即加派特殊任务警力，强化机场安危。经警方追查，嫌犯花了9000块租2天车子，却在国门前疑似毒驾，还拒检狂逃，完全无视公权力。警方将持续追捕，要他付出代价。简林驻场台报道。